鱼又这样烧，头有。烧好放冰箱里啊，备用啊。很快哦，一下就烧好了哦。没有，这个是土灵，这是土灵哦。哦，差点跑了吧啊！这里尾巴这里割一刀，然后这样，是不是这样？一划一划，那就烧好了啊！很快哦，看看两天就烧好了。好，杀两个鱼有点头晕吧？好，抽个小可爱吧，抽个小可爱，抽个小可爱。啊，
谢凯哥，谢凯哥，欢迎飞哥。杀2个鱼哦，那2个鱼快要死了，不能浪费呀、有啊，有太阳能嘛。你兄弟赔一根哦。没壳。我搞条苦力给接不好，钓条土鳢。这里面一个扁鱼不好，扁鱼7、8年了。杀了2个，2个快要死了，给它杀了。那鸡可能跑到哪里下蛋去了，我。玉米芯的烟斗啊，对呀、啊，这我刚刚做了。谢我那5个66。哦。调个竹子啊，竹子还有竹子的香味。就烟的味道嘛。哎呦，这不卷烟吗？这个卷烟吗？嗯。拔掉不好，这样我想这个桶子太进去，这吸不出来也不好。滤芯随时可以换的，滤芯随时可以换的，你看多么高级。不整个烟头嘛，整个烟头呢剪掉。这边人家用牙咬过了，给它剪掉。哎呦，怼进去，买个烟斗吧。这个。你看这个一抖啊，一抖就没了，啊。狗子。嗯。喂。这就是一抖了。它不吃了，它直接叼到藏起来了。它不吃这个，浪费粮食，浪费粮食不好。这么好吃的你就不吃，没有晒太阳去。高锰酸钾也可以抹。也可以抹这样啊，抹的快要好了。
你看是不是快要好了？你看是不是？哦，再抹一下，再抹一下。嗯。我每天涂一次嘛。高锰酸钾呀。我那个是只要是高锰酸钾是杀菌的，消毒杀菌。那么，检验都抽不起了，都是检的烟头不好。啊，说到这个，之前谁说没有烟抽啊，都捡过烟头啊？哦，那林哥说呢，小时候他没烟抽啊，然后跟着捡烟头抽啊。林哥呀。这个就有点辣舌头，好，有点辣舌头啊。抽完舌头火辣辣的。你的紫药水呢？刮下胡子吧。你那不是还有镜子吗？你要镜子干嘛？刮胡子吗？留着嘛。什么？修一下胡子，留着胡子啊。那这正好镜子啊。来，喂，找一下脚啊。好脚马上就好了，我们脚马上就好了。行，这是蚂蚁咬的，挤一下，可以了。鸡蛋不要生了吗？找个地方，这里吧。我看一下这个胡子有点歪歪扭扭的啊。
啊，挤一下哦，挤一下这个黑头发哦。这得了，你看怎么都是黑头发，挤一下，挤一下，挤一下，我这挤一下。
有的这么长吗？哈，洗把脸，洗把脸，洗把脸。啊，脸上都是黑头，很久没有关注这个脸了哦，很久没有关注这个脸了，长满了黑头，挤得很过瘾，哦，挤得是很过瘾。差点摔倒了哦。好了，掉回去，掉回去，啊！什么来着？好了，试一下能不能钓到鱼哦。鸡螃蟹哪里生蛋了？现在动作小，现在动作小，行，我们钓回去，钓回去。没有啊，鸡还在那里啊，怎么吃了呢？刚刚修了一下那个胡子，胡子真的很长。
充电了，在充电了。可以看到底下的鱼啊，水在摄像头，可以看到底下有没有鱼啊。这底下往外面都是这个土林，往里面都是螺贝。欢迎小修哥，欢迎小裤摊店，啊，欢迎各位，欢迎各位。可以了。哎呀，现在没有口，我们去捡点物资吧，去捡物资去不去？可以去捡点物资的扣一，可以去捡的话扣一，我看一下。想看那个捡物资的扣一，哦，没有，现在没口，等一下可能才有口吧哈。扣一啊，捡物资啊，欢迎花开夜人，欢迎花开夜人哦，扣一啊。行，我们就收刮点物资吧，看看能不能捡到什么好东西嘛。啊，捡个金戒指，我上次捡了个金戒指，我还给人家了。真的，我上次捡了个金戒指不好，30克，不吹牛，不吹牛哦。我们去收刮物资去，收刮点物资。是啊，帐篷边上捡的。
它镶在土里啊，没办法捡，没办法捡到，它找不到了嘛。来，我走这边啊。顺便去砍点竹子啊。黄老板的，黄老板的。打野去，哇，打野，有没有？喂，什么鱼？哇，什么鱼不好？能有个好的收获吗？目前一无所获，目前一无所获。有没有钓到？没有，没有钓到啊。你要钓边上。南buff还在不在？小树林里面全是屎。小树里面全是屎。好家伙！什么都没有吗？有没有钓到？
我们去整2根竹子啊，整2根竹子。什么没有？什么没有哦？我要这新鲜的，新鲜的竹竿。这边竹林，这竹子都长了刺的哦。这种行不行？不行哦，这种的不好，这都是长了刺的哦。我扎了一下，我靠！哎呀，这长得跟藤蔓一样吧？太嫩了。这种老的，长了刺哦，这有没有毒嘛？
忘记拿剪刀了，要剪刀剪一下不就好了吗？哦，剪刀剪一下不就好了吗？这根吧，这根吧，这根吧。什么？这还是实心的吧？啊，这竹子是实心的吧？啊，竹子不都是